随着大型机械设备的发展，一些大尺寸、大厚度焊件日益增多。这些焊件如果还是采用普通的焊接工艺，不仅要进行多层焊，而且焊接效率低，耗时耗力，因此发展出了电渣焊。电渣焊是一种通过使用熔渣所产生的电阻热作为热源，将填充金属和工件连接处融化，待且冷却后形成牢固的焊缝。电渣焊适用于厚度较大的金属件。看这张图你就明白了，这个缝隙很大，板材也非常厚，普通焊接肯定是搞不定的。电渣焊就是把焊剂颗粒放进缝隙中填充，然后通电把颗粒融化在缝隙里完成焊接。在电渣焊接过程中，热量是由电流产生的，电流通过工件之间的填充颗粒，颗粒电阻较高产生热量。这个过程有点类似于埋糊焊，区别是电渣焊通过电流将颗粒和基材融化焊接，而埋糊焊通过电弧将基材融化焊接。颗粒有助焊作用，但主要作用是保护焊缝。两种焊接填充的颗粒材料也是不同的。电渣焊在焊接前将工件垂直放置，下端装好起焊槽，上端装好引出板，工件两侧装有焊缝成型挡板。开始焊接时，让焊丝与起焊槽短路，利用产生的热量将加入的固体焊剂融化，形成液态熔渣。高温熔渣具有一定的导电性，电流通过时在焊池内产生大量的电阻热，使焊丝和工件边缘融化，融化的金属沉积到焊池下面，形成金属熔池。金属熔池会随着焊丝的堆积而上升，底部的液态金属会在冷却水管的作用下凝固，形成焊缝。电渣焊主要用于厚壁压力容器纵缝的焊接，以及大型铸件、断件厚板的焊接，可以焊接碳钢、低合金高强钢、合金结构钢、不锈钢和铝等材料。电渣焊工艺具有生产效率高，较厚的工件无需边缘出力即可轻松焊接。虽然冷却速度慢，但焊缝不存在冷裂问题，不存在夹渣或气孔问题，以及可以焊接大尺寸厚壁工件等优点。看完了电渣焊的介绍，是不是又增长知识了？